现在我们要上的东西叫做化学反应方程式，这是未来我们一些题目的基本，就是化学反应方程式。就是我要把一个化学反应，谁产生谁 ，A 加 B 产生 C 加 G， 把它表示出来。那我用我们的分子式、化学式，然后加上一些简单的符号，把它露出像一个数学方程式的玩意儿，那叫做化学反应方程式，有人简称反应式或什么之类的。像这个，啊，氢加上氮，然后产生了氨，这叫做化学反应方程式。我们就要学会怎么样去写它。我们的这个箭头代表的是反应的方向，啊，这表示氢加氮反应变成氨。如果你箭头反过来，就变成氨分解成氢跟氮，所以箭头的表示的就是反应的方向，反应的方向。然后呢，我们箭头我这里写左边跟右边啦，可是因为箭头可能会反过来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就是所谓的尾巴的这一边跟箭头头的这一边，写在尾巴这一边的叫做反应物，箭头指的那个方向的那个叫做生成物。那如果反应物跟生成物不止一个，就用加号加起来，去看这边氢跟氮有个加号，然后产生了一个氨，那个氨，那氢跟氮叫做反应物，然后呢右边那个氨叫做生成物。所以这个叫做反应物跟生成物 ，OK。然后呢，上面有个数字，这有个三，还有个二，这个数字叫做均衡系数。均衡系数是一的时候，就省略不写。科学家跟我们一样是懒惰的，能省则省。就所以那个氮的前面没有数，代表它是一个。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呢？代表的是我有多少个的意思，多少个意思叫均衡系数。均衡就是代表个数。那我们讲过化学上用什么东西算个数？摩尔，对不对？所以代表的是摩尔数。就是代表什么意思？三个氢加上一个氮可以产生两个氨，或者是三摩尔的氢加上一摩尔的氮可以产生两摩尔的氨。那如果是同温同压下的，可以代表体积，三公升的氢加一公升的氮产生两公升的氨。为什么？我们教过的亚伯加诀，假说同温同压下，同体积的任何气体有相同的分子数，所以同温同压下体积比就是分子数比 ，OK。所以它可以叫体积。这个均衡系数是重点。是重点，它代表的是个数或者是摩尔数。如果刚好都是气体又同温同压，也可以代表体积。这是一个重点 keyword， 要晓得后面要拿来用，要知道。OK。然后呢，这个箭头上面会注明一些事情，表达它反应所需要的条件或方法之类的。比如说，这里写个 F1， 写个铁。表示它是拿铁当作催化剂，也就是催化剂写在箭头的上面或者是下面。然后200°C 表示温度要200°，400 ATM 大气压表示压力要400大气压，还有一些别的符号，比如说三角形，如果画一个三角形，表示要加热，表示要加热，所以箭头表示。我们的反应的条件方法啊，方法，注意催化剂要写在箭头的上方或者是下方，好吧？那有一些状况是在国中很少出现，国中很少出现啊，就是我会注明它的情形状态，写一个箭头向上，这个有人比较多写过的，表示我产生气体。所以氢气向上，箭头向下表示沉淀，这个也比较多人会写，箭头要表示沉淀。剩下几个在国中就很少出现，注明氢表示是气体，
就是 gas 了。注明 L 表示是液体 liquid， 注明 S 就表示是固体，注明 AQ 表示 aqua 表示水溶液。好，那这个在国中很少出现，是在国中很少出现 ，OK， 啊，比较少，很少很少出现，这后面那四个很少出现，但是表达我这产生了它的东西的状态 ，OK， 但是向上跟向下箭头比较常出现气体或者是沉淀。我们刚刚讲过了，我们的 keyword 就是那个重点是那个均衡系数，那个均衡系数代表了什么？个数或者是摩尔数，但是它不是质量，它不是质量，不是一公克两公克，是一个或者是两个，一个或两个，一摩尔或两摩尔。那如果要把摩尔变质量怎么办？记得吗？我们前面教过的公式嘛，摩尔要变质量乘以原子量或分子量嘛，对不对？摩尔要乘以原子量分子量，所以如果题目里面我会要用到质量的话，我要记得要把摩尔数去乘以原子量或分子量。譬如说质量守恒的时候，质量要一样啊，质量要一样。OK。那么方程式的写法必须要根据事实，不能随便猜。啊，氢加氧变成 H2O2， 不是这样子啊，这不能乱写，要根据事实啊，根据事实。不可以随便乱猜，不可以随便指定那种东西。然后呢，这个方程式只告诉我反应的方向跟结果，它告诉我氢加氧会变成水，可是没有办法告诉我它会反应的有多快，就是反应速率。我们后面会教的，反应速率快不晓得啊。它只告诉我氢加氧会变成水，而且它可能很快，也可能怎样，很慢，不一定。所以它只告诉我反应的结果，不告诉我反应的快慢，不告诉我反应的速率。这就是所谓的化学反应方程式，你要会写，你要会写出来。那刚才讲过了，重点是均衡系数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要处理均衡系数的问题。OK， 均衡系数，所以要知道如何写出一个正确的化学反应方程式。OK。